一个重要的日子里面，我们请到了一位重磅级的来宾，他就是我们苏泊尔的品牌代言人，让我们欢迎王源。Hello， 欢迎圆圆，欢迎您。Hello， 打个招呼。Hello， 欢迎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王源，很高兴在这里见到你们。那圆圆，我们这一次超品的主题是20岁的厨房不断电。那我知道你今年是马上就要20岁了，而且是刚刚成为了我们的品牌代言人。我相信你对于20岁的厨房一定会有着自己的理解，是不是？对，我觉得20岁的厨房是一个不设限的空间，对，因为可以在那里做很多美食，包括也可以有很多的灵感，对，很多的灵感哈。谢谢你的分享。那其实我们都知道，你对于下厨是有很多自己深刻的感悟的，比如说你说火锅的底料是各种菜的灵魂，是不是？那今天我们也准备了10个关于下厨和生活方式的快问快答，你要准备好喽？好，好。来，第一个问题是，平时你是外卖党还是下厨党啊？外卖党，点外卖。订外卖啊，我也是。最想学会的一项下厨技能是？做甜品吧。做甜品，哇哦！有空气炸锅后，喜欢炸薯条还是炸鸡块呢？炸鸡块。炸鸡块，我也是。最擅长的菜式是什么呢？煮开水。煮开水，煮开水，没有，但是我以前是真的非常擅长煮开水，但是就是因为我不会做菜，但是在我代言了苏泊尔之后，他们送给我源源不断非常非常多好的产品，之后我就现在就是慢慢晋升成一个一个大厨了，你已经是了哈。接下来下一个问题，番茄炒鸡蛋，你是先放鸡蛋还是先放番茄？鸡蛋。先放鸡蛋。吃火锅必点的食材是牛肉吧。牛肉。好，那你觉得最治愈的一道美食是？是火锅吗？最治愈的，对，火锅，火锅。火锅，对我来说其实也是的，每周必吃一次哈。你喜欢喝冰水还是热水？我喜欢喝冰水，但是这里就得提到了我们的 Kiss 杯，对。对 ，Kiss 杯，就是你有了解到？用 Kiss 杯喝水都会香一点，是是，那稍后我们给大家来解释一下什么是 Kiss 杯哈。谢谢圆圆的一个配合，小汤圆们有没有认真听？抓紧时间记下来喽。那我听说这次你也是带来了一个黑科技满满的礼物给到大家，好，那我们来揭晓一下好不好？好。哇哦，是什么呢？哇哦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多功能的一个搅拌的一个电饭煲，来看一下内部的一个结构。哇，也是黑科技满满的哈，非常的有科技感。哦，太棒了。哇，其实大家都很期待哈，看到你下厨的一面，也看到了我们有很多的食材准备好了，还有很多我们苏泊尔的厨具都在这里了。那接下来就要交给你一个任务，就是现场来准备一道属于20岁的料理。好，没问题。好，没问题。好，那我来先给你介绍一下这些厨具的特点哈。这个呢是我们的静音破壁机，你可以精细的研磨各类谷物啊，包括水果都是 OK 的。这个呢就是我们的空气炸锅，我刚有问过的，你是炸薯条啊还是炸鸡块都可以用它来实现了。它是无油无烟的，非常的健康。那这个呢就是我们的多功能的料理锅，可以看到就是多功能嘛，你可以用它煎啊烤啊烹饪各种都 OK 的。好，那接下来把时间交给你咯。好，那我来帮你打下手好了。好，谢谢我知道大家在家里其实都很喜欢喝果汁什么的，对。那其实我们先看到这一款就是静音的破壁机，对。其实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非常多的功能的选择模式，对，有很功能的选择，就可以有很多很多样的料理。是。那我们首先来演示一下吧，好吧？就是选择了凤梨，对，这是一个凤梨。会做什么呢？好期待！我来帮你打开哦。哦，谢谢。这边掀开，对，这边就可以拿起来了。然后来教你。也是非常轻啊，也是非常轻，但是容量又很大哦。哎，向右边一拧哦，这边就可以了。哎，这边是。然后这边一拧开，看，然后就可以打开了。拧开，然后我们把有没有筷子或夹子之类的？然后一个给加进去。好，谢谢。哎，好，慢慢。其实可以全部放进去。好，因为这个料理机破壁机真的是非常强大，是我们放很多的水果都不会有问题。对，你可以看到它容量非常非常大，全家人都可以享用到。然后我们放一些水进去，对。
感觉你很娴熟，平时也经常会做料理。对，因为我是一个很爱喝果汁的人，所以说我在家里如果没有破壁机的话，我需要点外卖，而且大家知道外卖果汁又很贵，是是，而且时间很长，对，也是从这边。所以说自己在家里做果汁的话会非常方便，有它就很方便了。元气少年，对，好，我们来演示一下，然后把它给放到这一个里面去，然后盖上。对，我们先不盖，我们先打好不好？我们先打，我看一下，我看不到功能选择。来，我们拧过来一点，然后给大家给你看一下。对，功能选择，哎，现在在哪呀？哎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你可以从这边看。哦，好。你可以看，其实很多功能的，好，果汁奶昔是不是选择了这个？果汁奶昔功能，好的，然后我们按开始。哦，需要盖上哦，开始哦。哦，已经开始搅拌了。对。哇哦。对。它就会开始自动的打果汁。对。哇，已经开始了。就会非常非常方便，然后好，那其实我们今天的现场呢也是给到大家，我们用这款机器已经制作好了一个，好，我们的酱料，对，好，给大家来看一下，就是我们这款机器来制作的，这是这，对，这就是我们打出来的菠萝，对，就是非常的细腻，是非常的细腻，好，给到大家。那接下来你会做的是什么呢？然后我们来一道硬菜吧。硬菜来了。来一道硬菜。来点什么硬菜？就是我们要用到这一个空气炸锅。对，这个是空气炸锅。很方便。哇哦。拿出来，然后。容量也是很大的。是这样。然后呢，我们往里面放一些。你知道它是不需要放油的吧？对，我知道，这个我知道。对。这样的话就没有负罪感了。对，然后我们放一些鸡肉进去。鸡肉。在里面，对，对，啊，你要多放一些吗？对，我觉得我们今天演示一下，对，我们先放一点点，然后我们来演示一下是怎么使用的。是，把它放进去，放回去。其实你可以看到上面有很多的按钮，很多的功能给到大家，有很多的模式，不知道能不能看清楚。很多的模式给到大家。对，反正我是看不清楚。也模式，然后我们开始选择功能。对，你可以选择，因为你是要做那个鸡肉嘛，你就选择鸡腿。这个是鸡腿。对。然后我们就点开始。哇，开始了。然后就只需要静静的等待，然后一会儿一非常好吃的鸡肉就出锅了，对。哇，已经闻到香气了，是不是？对，而且它非常健康，它是没有油炸的。是是是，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看到的是这一款锅了，对，要做什么呢？也是非常的期待。对，这一款锅其实我在家里也是用的非常多，对，因为我是一个很爱吃烧烤啊烤肉的人，就它有超级多的功能，可以烧烤，然后可以做饭什么都可以。你刚刚说你喜欢吃的是火锅，那这一款就可以实现了，火锅呀、烤肉啊都没有问题，对，很方便，那我们就开始。好，给大家，这个其实是刚刚我们这个刚才空气锅已经做好的一款了，炸鸡看到非常的有食欲，非常有食欲，是不是？而且它是没有用油来做的，就很健康。好，来放到这边，试一试这个，这个其实使用就非常简单了，就是只有根据火力大小，大家来调节自己想要的火力。我们就先开中火好了，然后就很像一个拉链那个，对，很有仪式感。然后我们，今天简单的来做一个披萨吧。对，哇，原来是要做披萨呀！对，然后先简单的刷一点油。好。非常，我觉得你真的非常娴熟，至少比我做饭要更加专业一些。然后对，这后放进去，放这一个面饼。翻过来，还是翻过，就是、还是翻这面，对。好。然后我们现在是要再刷一层油，对。啊，学会了没有？抓紧时间拿本子记下来哦。因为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实用，非常简单，然后。现在呢？对，然后我们再加上一点菠萝吧。对。好，凤梨的小块块。对。好。其实这个是有一点点慢，我们可以换一个烤好的。好，这样我们直接给它盖上。其实我们正常的演示的话，也就这样直接盖好就 OK 了。然后像刚刚圆有说到的，轻轻的一拨，是不是给大家来展示一下？轻轻的一拨就可以了。其实像一个拉链一样，非常的简单。就是可以调节火力的大小，这样。
好，那其实这一个呢，就是我们用这一款机器已经做好的一个披萨饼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就看你的了。那我们就来怎么做，稍微的料理料理一下。好，这边所有的食材都在这里了。谢谢。那我们就做一个。刚才的果酱也在这里。谢谢。我们来做一个鸡肉菠萝披萨吧。哇，对，也非常的。听起来就很有食欲。可以先放一些鸡肉，然后。铺上一点啊、哦，放一些菠萝块，然后果我可以用一下勺子吗？啊，可以可以，我这边就准备好的。对，对，谢谢。好。其实这样哇，看起来就好有食欲哎！我们的披萨已经做好了，简单的菠萝披萨就做好了。对，哇，其实好有食欲。其实大家看到说，一般说做披萨都是一道大菜，但是在我们苏泊尔的厨具的帮助下，烹饪用具的帮助下，其实非常简单。是，对，那你有什么美味的诀窍要分享给所有的粉丝们吗？美味的诀窍的话，就是当然是用，就是要第一个是做菜要用心了，然后第二个是需要有好的厨具。对，就是要用心，有好的厨具。哇，其实这就足够了。好，那这一次我听说也是有圆圆的一个定制礼盒要送给所有的小汤圆们，是不是？对对对。哇，来让我们看一看。来，谢谢。好的。哇，好漂亮，好精致啊！想不想得到？来给大家打开看一下，它打开时候是有一个音乐在的，打开时候还是有音乐，太精致了啊！来看一下，哎，这边是有一个，有一你的照片的一个明信片，小贴画啊，还有小贴画，然后还有一张明信片，好帅气，对，元气满满，对，然后我们看一下礼盒里面是什么呢？哦，有一个刚刚你说过的 kiss 杯，对，是你很喜欢是不是？对对对，好，来拿一下，那我来展示一下吧。这个杯子其实我之前就有用过，然后它非常非常好用，是为什么？就是，我知道其实大家现在都开始养生了嘛，所以说经常会喝热水。但是呢，秋天到了。对，但大家都是一个很嫌麻烦的人，就很讨厌煮热水。但是这个 Kiss 杯就非常非常的简单，就是把水倒进去之后，它的杯盖上有个非常神秘的小机关，这样一碰。所以是 kiss 杯，轻轻的 kiss, 一碰就可以烧水了，可以自动煮水，非常非常的方便。而且它也是可以保温的。对对的，当然当然。自己平时也会备一杯是不是？对对对，当然。出差的话，对对对，因为出差，有时候没有热水很不方便，对。而且就是很便携，不用插电，一碰就好。而且我发现好贴心哎，旁边有一个绿色的字。哦，对。再给大家看一下，记得要多喝热水哦，小汤圆们要记得多喝热水哦。对。你也要多喝热水，保护好自己哦。谢谢。那这边呢是还有一个王源定制的人形立牌，有在这里。定制的人形立牌。我觉得现在评论区应该是都是好想要啊。对，我觉得就先保个密吧。好。我觉得让大家。对，先。大家到时候再看看人形立牌，对。好，那有朋友们在问了，怎么能得到呀？这么好。我来吧，我来，我来。好，我来。谢谢。好，我们放到里面。其实，我也非常的希望你能够每天开心，20岁以后的人生都能够像我们的厨具一样，充满着无限的期待哦。好好加油，好好努力，谢谢，好好生活哦。那究竟要怎么得到这个礼盒呢？你来听说是不是跟我们的官方微博进行一个互动，就有机会来获得我们的王源的定制礼盒啦？超有爱，是不是超有爱？哇，今天真的是看到你下厨的另外一面了，而且也是了解到你下厨的乐趣哈，你的一个下厨以及生活方式的喜好哈，有没有记下来，小汤圆们？谢谢圆圆的到来，谢谢，照顾好自己哦，谢谢，更精致的生活。好的，好，拜拜，谢谢圆圆，谢谢。